最新消息，刚刚卸任行政院长的苏贞昌，各界都很关心他退休后的动向。稍早，他在脸书发文透露去动了手术。因为在年前期间，苏贞昌回到行政院发红包给驻卫警，又到防疫中心竹楼层的卫冕这些值班的同仁，走太快不小心伤到腰了。但他忍着疼痛办完交接手续之后，才到荣总手术治疗。今天也放上了总统蔡英文到医院探视他的照片，他很有精神的跟总统说没问题。而苏贞昌也说他恢复良好，已经可以出院回家了，感谢各界关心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